北京时间1月7日 ，NBA 官方发布了前一日快船主场103-102分险胜勇士的常规赛最后2分钟裁判报告。这份迟到的正义直接颠覆了赛后的舆论走向。报告明确指出，比赛最后1分40秒内共出现3次关键漏判，且全部对勇士有利，快船成为这场极致焦灼对决中唯一的吃亏方。3次漏判均围绕勇士核心德拉蒙德·格林展开，包括1次非法掩护进攻犯规和2次防守3秒违例。每一次漏判都深刻影响了比赛走势，若按规则正常吹罚，快船本可提前锁定胜局，无需经历最后时刻的惊魂时刻。这场比赛本身就充满戏剧张力，哈登缺阵的快船靠着伦纳德的全能发挥支撑局面，勇士则在库里拼至6犯离场，主帅科尔遭驱逐的困境下顽强反扑，而裁判报告的出炉，让这场1分惜败的对决更添争议色彩，也再度引发了外界对 NBA 关键判罚准确性的热议。回溯这场比赛的进程，跌宕起伏的走势本就让球迷直呼过瘾。首节比赛，快船便迅速进入状态，伦纳德内突外投带领球队打出15-2的反击浪潮，单节贡献10分5篮板，配合巴图姆的2记3分球，帮助快船以31-19建立12分领先优势。勇士全队首节命中率低至 28%， 进攻端陷入全面停滞。次节局势反转，库里找到手感，单节独得12分3助攻，带领勇士将命中率提升至 58.3%， 通过流畅的传切配合与反击持续追分，半场结束时将分差缩小至4分，双方形成双核对峙的格局。第3节成为比赛的分水岭，勇士突然遭遇得分荒，全队24投仅3中，命中率暴跌至 12.5%， 单节仅得13分，快船则抓住机会多点开花，桑德斯单节贡献10分5篮板，帮助球队将领先优势重新扩大至12分。末节决战更是上演超级反转，勇士打出10-2的攻势迫近比分，科尔因不满判罚连吃2踢被驱逐，伦纳德连续得分将分差拉开至13分，随后库里挺身而出连中3分，在比赛仅剩1分5秒时将分差追至1分，却因争抢篮板犯规累计6犯离场。最终格林上篮追平，伦纳德3分不中，留给勇士最后机会，巴特勒绝杀跳投3不沾，快船才以1分优势险胜。赛后勇士球迷曾集体为库里鸣不平，认为其全场仅获得1次投篮犯规，圆柱体被严重无视，防守球员的贴身紧逼未被吹罚，科尔的暴怒与库里的6犯离场也成为球迷吐槽的焦点。但 NBA 官方的裁判报告直接戳破了这份委屈，明确指出勇士的追分浪潮背后是裁判连续3次漏判给了球队可乘之机。根据报告细节，第1次漏判发生在中场前1分40秒，当时快船以101-94领先7分，胜利近在咫尺。库里持球发起进攻，格林在行进途中为其设置掩护，过程中明显主动移动身体，阻挡了快船球员邓恩的防守路线。这一动作完全符合非法掩护的判罚标准。按照 NBA 规则，掩护人仅可在极小范围内轻微调整位置，绝不能以阻挡防守者为目的主动移动。此次漏判让库里获得充足的出手空间，稳稳命中3分，将分差缩小至4分。这记本应无效的3分，成为勇士逆袭悬念的起点，也彻底打乱了快船的防守节奏。仅20秒后，格林再次成为争议核心，第2次漏判随之出现。中场前1分23秒，格林在快船3秒区内静止站立，既未参与防守动作，也未及时离场，明显构成防守3秒违例。根据 NBA 规则，防守球员在无防守对象的情况下，在3秒区内停留时间不得超过3秒，违规将被判罚1次罚球，
且进攻方保留球权。若此次判罚生效，快船将获得一次罚球机会，分差有望重新拉开至7分，比赛节奏也将重回快船掌控。但裁判的沉默让勇士逃过一劫，随后库里趁热打铁，再中一记3分，分差瞬间缩小至1分，比赛彻底进入白热化阶段，快船球员的心态也受到一定影响。更令人意外的是，中场前54.9秒，第3次漏判再度上演，格林依旧在3秒区内逗留超过规定时间，且无积极防守动作，又一次防守3秒违例被漏吹，快船再度错失扩大优势的机会，只能在关键时刻与勇士硬拼攻防，最终陷入被动。这3次漏判的累积影响堪称致命，绝非简单的单次判罚失误。按照正常判罚逻辑推算，第1次漏判会取消库里的3分，快船获得球权，分差仍维持在7分。第2次漏判，快船获得1次罚球，假设罚球命中，分差扩大至8分。第3次漏判再获1次罚球，分差进一步扩大至9分。也就是说，早在中场前1分30秒左右，快船的领先优势就该达到9分以上。以当时的比赛节奏，勇士根本无法在剩余时间内完成逆袭，比赛也不会进入最后的焦灼时刻。快船在哈登缺阵的情况下，靠着伦纳德24分12篮板5助攻的全能表现，以及桑德斯18分10篮板、邓恩的外线火力支撑，才艰难守住胜利。若不是这3次漏判，球队本可以更轻松地拿下比赛，避免最后时刻的惊魂未定。值得关注的是，此次争议的核心非法掩护早已是勇士战术体系中的公开秘密。由于库里身材相对矮小，缺乏直接出手空间，勇士的传切体系高度依赖挡拆配合，而格林作为球队的战术轴心，掩护质量直接决定了库里的出手机会。长期以来，勇士的挡拆配合中，移动挡拆的违规操作频繁出现，只是多数时候未被裁判严格吹罚，逐渐形成了球队习以为常的战术默契。数据统计显示，本赛季勇士场均挡拆配合次数位居联盟前列，其中格林参与的挡拆占比超过 40%， 而被吹罚非法掩护的次数仅为场均 0.3 次，远低于联盟平均水平。这种宽松的判罚尺度让勇士在挡拆战术中获利颇丰，却也频繁引发对手不满。此前与湖人、雄鹿的比赛中，就曾因格林的非法掩护争议判罚引发冲突。NBA 裁判报告的评判标准有着明确规定，仅针对第4节最后2分钟及加时赛，且仅复盘分差5分以内的焦灼回合，目的就是为了修正可能影响比赛结果的关键判罚。裁判报告将判罚结果分为4类，分别是正确吹罚、正确不吹罚、错误漏吹和错误吹罚。此次勇士与快船的3次漏判均被归类为错误漏吹，属于明确的判罚失误。类似的案例在 NBA 历史上并不少见。2023年利拉德转会后，雄鹿与太阳的对决中，最后2分钟也曾出现2次漏判，导致太阳遗憾落败。事后裁判报告确认漏判后，联盟虽未更改比赛结果，但对当值裁判进行了内部处罚。2024年季后赛湖人与掘金的系列赛中，最后时刻的1次防守3秒漏判，让湖人错失追平机会，最终无缘总决赛。那份裁判报告也成为球迷热议的焦点。对于快船而言，这场比赛的胜利虽弥足珍贵，却也暴露出球队在关键时刻应对判罚波动的能力不足。哈登缺阵后，球队的进攻组织依赖伦纳德与邓恩，一旦遭遇判罚不公，进攻节奏容易被打乱。此次3次漏判让球队的领先优势被蚕食，若不是伦纳德在关键时刻稳住局势，球队很可能遭遇逆转。赛后，快船主帅泰伦卢在接受采访时，虽未直接指责裁判，但也暗示判罚对比赛产生了影响，
强调球队需要在任何情况下保持专注。伦纳德则表示，无论判罚如何，球队只需做好自己的事，用实力赢得比赛。这种沉稳的心态也成为快船赢球的关键。勇士方面，尽管裁判报告揭露了球队靠漏判获利的事实，但这也无法掩盖球队在比赛中的问题。第三节的得分荒暴露出球队进攻稳定性不足，库里的6犯离场与科尔的被驱逐，反映出球队在情绪控制上的短板。格林作为球队的战术核心，此次连续3次违规被漏判，虽短期帮助球队，但长期来看，这种依赖违规动作的战术难以持续。一旦裁判判罚尺度收紧，球队的进攻效率必将受到影响。本赛季，勇士以19胜17负排名西部第8，处于季后赛附加赛边缘。若想在后续比赛中站稳脚跟，必须减少对争议判罚的依赖，提升战术执行力与进攻稳定性。此次裁判报告的出炉，也再度引发了关于 NBA 判罚准确性与公正性的讨论。随着科技的发展， NBA 引入了回放系统、球员追踪技术等辅助判罚手段，目的就是为了减少漏判与错判，但在高速运转的比赛中，裁判仍难免出现失误。数据显示，本赛季 NBA 最后2分钟裁判报告中，平均每场比赛会出现 1.2 次漏判或错判，其中近 60% 的判罚会影响比赛走势。对于球迷而言，裁判的失误往往会让比赛失去公平性，尤其是在分差极小的关键对决中，一次漏判就可能改变冠军归属与球队命运。联盟对此也在持续优化判罚体系，增加裁判培训频率，扩大回放范围，力求将判罚失误降到最低。回顾这场勇士与快船的对决，3次漏判虽未改变比赛结果，却让胜利的含金量打了折扣。快船靠着顽强的韧性与核心球员的稳定发挥守住胜利，值得肯定。勇士则需要反思自身的战术问题，避免过度依赖争议动作。对于联盟而言，此次事件也是一次警示，必须进一步提升判罚准确性，才能维护比赛的公平性与观赏性。随着常规赛进入后半程，西部竞争愈发激烈，勇士与快船都需尽快调整状态，后续的再度交锋必将更加引人关注。而这份充满争议的裁判报告也将成为本赛季 NBA 的一个重要话题，持续影响着外界对判罚体系的审视与讨论。从更宏观的角度来看， NBA 的判罚尺度本身就带有一定的主观性，不同裁判对身体对抗、掩护动作的判定标准存在差异，这也是篮球运动的魅力所在。但关键判罚的准确性直接关系到联盟的公信力，若频繁出现影响比赛结果的漏判与错判，必将伤害球迷与球队的积极性。此次勇士与快船的3次漏判虽属个别事件，却也提醒联盟必须加大对关键回合的判罚监管力度，完善辅助判罚技术，让每一场比赛都能在相对公平的环境下进行。对于快船而言，这场险胜是球队近期8战7胜良好势头的延续，距离西部附加赛区仅差2个胜场。哈登回归后，球队的竞争力将进一步提升，勇士则需尽快走出争议，稳住西部第8的排名，避免因判罚争议影响球队士气。毕竟在竞争激烈的西部，每一场胜利都至关重要。